今天呢，张大夫跟大家讲的话题是呢，如果你发现身边的亲戚朋友出现这个急性心肌梗死的情况，我们作为一个旁观者应该怎么办？这个问题呢，我希望大家仔细的听，多听几遍，也有可能，哎，你印到脑子里之后，将来真的就救了亲人，救了朋友。这个问题在现实世界中啊，很多有心人也都会问医生，说如果身边有人出现了急性心肌梗死，很危重，我们应该怎么办？我们又不是医生，我们怎么给他治？第一个问题就是，能吃点什么药？其实到现在，啊，心血管领域的医学界也没有规定，这种状态下必须第一时间给什么药。好多人会说硝酸甘油，硝酸甘油适合那种比如说以前有过心绞痛吃过硝酸甘油的人，哎，他这个心梗发生的时候呢，血压也不低，这个时候可以含服。但是对于那些，哎，心梗发生之后呢，血压低，尤其是下臂心梗带来的血压低，这种情况下含服硝酸甘油有可能加重病情，并不合适。所以说你分辨不出来当时血压低血压高啊，到底是不是下臂心梗等等各种因素的时候，确实我们并没有推荐必须吃什么药物，这一点呢希望大家熟知。其实比吃什么药更重要的一点告诉大家，就是及时的拨打120，尽量缩短患者从发病到医院的这段时间。拨打120有诀窍，你不能说电话上我很着急你们快来，你着急你说不清楚你具体位置也不行，说清你的具体位置。如果心梗患者这个周边这个人手富裕，最好派一个人专门去接一下120，不要让这个120车在你这个楼周边打转悠但是找不到你啊。张大夫遇到过很多这种情况，老人心梗了，孩子们叫120，120在这楼附近找，找半天找不到他们家。这个时候你人手富裕，有个人去引导一下120，这样的话呢，能让120在最短的时间，啊，那个进入就是接到患者，缩短患者进入医院胸痛中心的时间。所以说呢，张大夫告诉大家最重要的一点，发现身边的人心梗了，这个拨打120。说清楚患者的相关情况，有的时候说清楚他的病情，120那边的接线员还能帮助你指导抢救，这都很重要。所以说呢，今天张大夫就告诉大家一点，及时拨打120，然后跟120那边说清楚患者你的发病地点以及患者的病情，他能及时来接你，同时呢甚至有些接线员还能指导你的抢救。